周末晚上，高雄岡山夜市人潮爆满，知名排骨酥店前常常排队人龙。买好冰淇淋或是咸酥鸡，民众立刻扯下口罩边走边吃。目测大约有一到两成没戴口罩，但是旁边地瓜球摊商口罩挂下巴，三 C 用品摊商则是完全没戴。出入口没有管制，在人潮拥挤的夜市，恐怕成为防疫破口。瑞丰夜市出入口拉黄线管制人流，但最热闹的第一排黄金摊位人潮稀稀疏疏，再往里面走游客又更少，但摊贩比客人多。1968 APP 亮绿灯还蛮准的，但冈山夜市虽然在郊区，却是人潮爆满。1968 APP 同样亮绿灯，立刻变不准，可能会到比较偏远的、比较没有人的地方去。而我们这边的附近都，我看现在让瑞丰夜市人也是蛮多的。瑞丰夜市树大招风，被说人很多，民众干脆去逛郊区夜市，结果反倒人数暴增。1968 APP 太不准，被骂翻。交通局八号推出盖两版，热区146，热点180。台北新增永康商圈、西门町、公馆夜市等共五处热点。台中增加大坑风景区，高雄增加旗津贝壳馆、金狮湖、蝴蝶园、澄清湖等共五处。删除冈山夜市、忠孝观光夜市等共18处。全世界仍然在肆虐的这个武汉肺炎的这个疫情，依然国人要提高警戒。疫情舒缓，民众出门透透气，人之常情。但如果遇到人多无法保持社交距离，还是建议戴上口罩，再忍耐一下，就等指挥中心宣布解禁，生活很快就能回归正常。记者宋佩成、王书宏高雄报道。